看你现在挺有本事啊！哦，我不给你整，你上外边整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瑞瑞，我现在在中国冷极根河。前2天我和小宝刚办了乔迁之喜，在我们的庇护所里面。今天他告诉我，他说他要扩建，说房间太小了，然后住不下我们2个人，说再扩建一下，然后2米吧，放一个大床，可以住2个人。其实说实在的，我不想让他扩建，因为他一扩建浪费时间，还有浪费精力，还有金钱。再有就是，如果他做好了一个大床，或者说做好了2个人的空间，如果搭好我不住里面，肯定会有人讲我的。但是站在我自己的立场，我现在还不太想2个人住在一个房间里面，所以呢，我想把柴暖装上去。因为我也让他装了好几天了，他就各种推辞，他不给我安装。我也知道他是为我好，说是在冷车里面就住不下了，怕对身体不好什么的。但是我觉得现在住在车里还行，这个温度，所以我就想着自己去找一个维修店，然后把柴暖装上去。现在去安装柴暖。你好，有人吗？安装柴暖吗？安装是吧？现在我的柴暖已经安装好了我等一下把床一铺，然后电热毯一插上面就可以睡了，应该能扛个零下20-30度是没有问题的。我现在去找小宝跟他讲一下，不让他2期扩建了啊。其实扩建起来挺麻烦的，因为刚做好的小屋挺温馨的，然后他扒了挺可惜的也。我现在去找他跟他讲一下。小宝啊，干嘛呢在？我搁这整这个灯呢，灯到了，你把四周围上。你干啥去了？我去安装柴暖了。啊？安装柴暖了。柴暖安上了？我不让你退了吗？我没有退，不是冷了吗？我就想着降温了，想安一下。安好了？安好了。能用吗？可以用，现在挺暖和的还。你就花那冤枉钱，那柴暖安上，我告诉你，早晚不好使。先试试呗，没事，先试试。你现在挺有本事啊！哦，我不给你整，你上外边整去。那我都叫你好几天了，你不给我整，我不是想着冷了吗？就降温了。你整就整呗，你整都整完了没招了。那你这房子别扩建了，我已经安装好了。那能行吗？咋不行啊？我就是不想让你瞎折腾。柴暖盯不了太冷，我告诉你吧，你别以为装上就没事了，我跟房子该扩建我还是得扩建。那啥，我先试试，不行再说。还试试？哎呦我的天！你先试试，不行再说。试吧，睡就睡。